上次做的这只猫，你们都说它走起路来狗里狗气的，像只狗。换个狗头，它就是一只狗。所以我们今天就给它换个狗头啊，看下什么效果啊。用激光烧一个狗头先。如果你没有激光，可以用手画。手画的好处就是更完美。做好的身子，皮肤也给它换了一下，换成了斑点的。做个狗眼睛，我做的狗眼睛可不会低着看人，哈哈哈，它是左右看人的，嘻嘻。装上狗头，试试眼睛活动正不正常，再装上狗腿子，一只猥琐的小狗就做好了。最后再来看看它走路的姿势狗不狗。看到这里，你们觉得它比较狗还是比较猫？请一定看完并认真回答我。好喽，我要开始为视频唱背景音乐。汪汪汪，喵喵喵，汪汪汪，喵喵喵，汪汪汪，汪汪汪，喵喵喵汪。